之前工作室晒出一组迪丽热巴出席活动的美照，照片中她身穿大红色的礼服裙，色彩鲜艳又喜庆，穿在迪丽热巴的身上真是美得过分。加上色彩越是惊艳，越能把她美白的肤质显得更加白皙，没有一丝丝的违和感。贴身剪裁勾勒出她纤细腰身之外，镂空的透视感和透视元素相互映衬，在彰显出柔美风情外，还能更好地勾勒出她 S 型的曲线，背后展现出优越的腰臀比例，堪称人间绝色呀。低幽领长裙则是展现出华丽高贵范儿，又能够赋予她绝美的气场。吊带的设计露出大面积肌肤，凸显迷人的锁骨跟天鹅颈，那迷人的直角肩完美到无可挑剔，给人一种妩媚的感觉。搭配同色系耳环和高跟鞋，绯色珠光眼妆，美肌红唇明艳动人，白嫩肌肤再搭配鲜艳红唇妆，更添几分成熟女人的气质，狂喷仙气的绝美造型让网友全被美哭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